我跟你说一下吧，这个质保哈，质保可不是连刹车皮、啥家伙什么都换。不是你质保连刹皮，而是当时咱买的时候，那个他在那个刹胎不动了，现在拆下来了，关里边连刹车皮里边都没有了，还能刹住吧？能刹是能刹，但是你得拆，往里边狠拆。不是你那个你拍的有图片吧？有啊，我看看。不是你看不看现在老王？不是我看的，我看看。他本人都没这一项，你知道吧？他说是他意思变一下子还有为了质保划准一个变化，你没有一个刹车皮兄弟，咱不想刹出来，你知道吧？那都没有那个道理。已经不是上了听人家弄意思。那个咱说的意思是，你那存在的重大安全隐患，你那刹车都不动，你说那二手车他都是寻回标，回家该准备的多多少少咱再投资一点你啥葫芦都躺到他不是他是2月份买的，这都等于已经是等于半年了。半年了，他的行为没想想。这刹车片，你看，比如这种新刹车片，是不是只有错了有1半左右？不是错一半，他这里边边子他磨的没有了。哎喂，这刹片都开始换吗？这块我讲的是这一点，我给你讲讲哈，这块来，给这儿的呀，这还有这么厚的，他为啥要换他的？这是，就这为啥我这只要是我自己的车，他要赶我换了以后，这边我不知道甩他脸上。质保保的东西是发动机、变速箱核心部件，7年以先到为止，都按当时给你保的1年2万公里哈。它并不是一个二手车所有的东西都保，知道不？是的，这东西你本来都知道，你买的时候你想的。再说我再跟你说吧，新拆这一模一样的不可能。再说我再跟你说，你这个等于这个刹车片，要按正常的要按的判断哈，不可能去犯它。我看现在管打多吧？现在管打多。你去给他量量，看那个10%准不准？电量100%，寿命40%的有。他从自然带跑到这吧，他一点电不。他还管有寿命了哇？他还管有寿命了哇？没说他发电机发电的，他电瓶又不是这不是。我试着管打几把了。这电瓶好动的搁那。我感觉这打20把都没事。你看这个启动机测一下子，看它这个启动机是不是有它猫腻儿？那打不动火是咋回事？打不动火，你得找出来原因，知道吧？他现在换了这，他打多了。不信我跟你说，还有一个我叫这个我给你装上。啊，你装。我叫那个我给你拆掉。对。装这个，如果说真是装还中，就连公司队你来出，你得让280块钱得给我。那你要只给我装他这打火。那个啊，就给他干买个修理厂那边装吧。但是你找我要，我不给你，你才付。是你找我刹车皮，是不是找我要130？是不是要60块钱的公司？是该商讨的呗。你是找我要钱，我不给你，最后我才没有给你。我没有问你要那个的钱，我不为了这个啥？一个启动机咱车启动不了，一个启动机一个电瓶，老王咱自己有啊，咱凭着良心说，是500块钱的事呗。啊，一个。是当时是这样说的呗。是不是找我要500块钱？是我说的一个启动机，你叫老板给你报价钱，他给你报的280，你买的手工费你不出，叫俺出，好中俺出，然后那一个。电瓶的事我问你，我还得恁搁那边换个电瓶多少钱？我还得他这边的那电瓶都差不多价，俺还得再过来跑一趟。你没明白，很有可能这个都其他的俺自己出，我是这样跟你说的不老王。很有可能电瓶都不该换，启动机都不该换，刹车皮都不该换，知道不？那你那啥呀？你知道呗？我在外边给你打电话，俺老公给你打电话的时候，我该给人收头；我打电话的时候，俺老公该给人收头，都不可能让他们去做那个手脚。一会儿装上不都知道了吗？用事实说法吗？不是装上不装上，但是我跟你说，你看前个打不着。昨天开回老家的时候，昨天打着了，这呗，昨天打着了，不是刚才是不是我将电瓶都给你拿出来，我都准备给你翻电瓶了，是不是有这个行为？电瓶是不是电车杆了？昨天晚上回去的时候打着了，然后再回汝南的时候打不着了。先进来。是属于尖硬的，你不能说你这会儿给我测的好的，然后到明儿我回去又不中了，你叫我咋说对呗？我天天带2个小孩，动不动撂半路来，动不动撂半路来，今儿给他11点那个新闻来了，你看俺给他联系的这个通话记录。你别急。对吧？俺给修理厂弄通话记录，我天有这2个这个车这2天我要气死你，不带2个小孩该路上坐南了要坐南死。那我跟你说重点哈，你这个东西犯了，我给你翻没问题。但是现在我这个东西没有犯，你得我几百块钱，我现在我不想认。坏不？那是你叫我开过来的弄你要是给我保证中，他要是崴，你叫他找的是另外一个修理厂，换了来回去。让给俺打也是的。如果他再打有打破情况，你别来，你直接叫中安老师去给我修。你带我跟你说的吧，这个东西现在你知道不在质保范围内了吧？我现在我知道了。现在也知道正在这一块，我都是不在质保范围内，我给你质保了，但是我这个钱我得发的有意义，他不能说一个没犯的东西都找我要钱。今天我给你出这个钱是出的，我不想跟你计较了。一个人给你强调，俺不
过不来。但是你没看，你过不来，我现在是不是叫钱转给你了？但是转给你的是不是在解决这个东西犯的问题？这个东西没有犯，你叫我花这个钱，我不冤枉啊？还有这个售后问题。如果说你的车觉得这一块哪地方有问题，因为这个车犯之前是多多少少都有一点征兆，你感觉哪个地方有问题，你都赶紧给俺致电。一是俺可以帮你分析，二是俺可以协助你咋地处理，可以给你建议。你不要私自处理，私自处理你可能找的修理厂，一是他的这种修理水平可能跟不上，小窟窿掏个大螃蟹，经常有这样的情况。以前上台有一个等于是修了以后弄不好了，弄一堆渣子弄过来了，这样的俺又再去收拾的话很麻烦。再一个就是他的这种收费标准，所以这可能是不是你发现发谁的钱，咱尽量能不多发的都不多发。再做嘛呢，跟俺合作的修理厂，他最起码不会宰我，最起码等于在这块不该犯的东西，他不会叫我去犯。咱当地他给我修理不中的话，我管找他人。如果是你在外地修理不中，你老忙不住他，我也老忙不住他，到时候你又给我400，这样的越400越麻烦。以后不管做售后是啥情况哈，尽量还是来到咱这个地方。一是等于发费不高，二是处理问题也彻底啊！你不要等于在你那个地方私自找个地方去处理，结果处理的问题收费高了，质量不行了，到时候你还抓住我不放。收费高的话，我觉得发钱发的亏，给你收的不彻底，你会认为还是我的车的问题，结果是可能是人家修车的人给我造成的，到时候还是得我来承担那个包子。尽量还是来这个地方。再说你来这个地方车往那一搬，我给你那个代步车你开走，还不影响你用车。还有一个就是我再跟你说啊。就是我给你提供的车，只能是可以满足日常代步，你别要求多好。前个那个来个啥，老王，我买的是你几万的车，你都得给我提个几万的车去代步，不能提这个要求。代步就是为了给你提供方便，能用都行了。我这边赶紧给你修好了以后，你赶紧在一块儿叫这个反过来你的开走就行了哈。代步车不要求这么苛刻了哈，对吧？卖给你个几万的，再给你提供个几万的代步车，在这些商品都是为了卖的，你开走了以后我都没法卖了。你好我好咱俩都好，我给你提供车是为了为你好，但是这个时候啊这块儿尽量也不要等于这对老王太苛刻啊，怎么啊就这么多，下课吧。